现代台语版圣经士师记第13章，以色列人搁做上主看做歹的事，上主甲因交伫非利士人的手40年。迄时有一个但支族的索拉人，叫做玛拿阿，伊的某无怀孕无生。上主的使者对迄个妇人人显现，甲伊讲：你以前未怀孕，未生囝，毋过现在你要怀孕生一个囝，所以你着细字，无酒高酒毋通啉，律法规定无清气的物拢毋通食。你要怀孕生一个囝，毋通甲伊剃头。因为这个囡仔对胎年就归上帝做拿西尼人，伊要开始解救以色列人脱离非利士人的手。妇人人去甲伊的丈夫讲：有一个上帝重用的人来我遮，伊的容貌亲像上帝的使者，互人敬畏。我无问伊对叨位来。伊嘛无甲我讲伊的名，毋过伊对我讲：你要怀孕生一个囝，所以无酒高酒毋通啉，无清气的物拢毋通食。因为这个囡仔对胎年到伊死迄日，要归上帝做拿西尼人。玛拿阿就求上主讲：主啊，求你互你所找上帝重用的人，过来阮遮，通教导阮安怎对待这个得要出世的囡仔。上帝听玛拿阿的恳求，妇人人坐伫远年的时，上帝的使者过来伊遐，毋过伊的丈夫玛拿阿无甲伊做伙。妇人人赶紧走去报伊的丈夫，甲伊讲：迄日来我遮，迄人阁对我显现。玛拿阿赶紧缀伊的某去迄人遐，对伊讲：你检是对阮某讲话迄个人？伊讲是。玛拿阿讲：你的话实现了后，阮着安怎教这个囡仔？伊着守什么规矩？上主的使者对玛拿阿讲：我甲这个妇人人讲的代志，伊拢着谨慎。所有葡萄树出的物毋通食，无酒高酒毋通啉，一切无清气的物嘛毋通食。我甲伊吩咐的，伊拢着遵守。玛拿阿对上主的使者讲：请留落来，互阮通准备一只山羊仔请你。上主的使者甲玛拿阿讲：你甲我留落来，我嘛袂食你的物件。你若要献烧化祭，就献互上主。玛拿阿毋知伊是上主的使者。玛拿阿对上主的使者讲：请甲我讲你的大名，你的话实现的时，阮通报答你。上主的使者甲伊讲：你无应该问我的名，我的名是奇妙恶得理解。玛拿阿将一只山羊仔甲素祭伫石盘顶献互上主。迄时，玛拿阿甲伊的某看见一项奇妙的事。火焰对坛顶冲上天的时，上主的使者嘛对石盘顶的火焰中上去。玛拿阿甲伊的某看见，就趴伫涂骹。上主的使者无阁出现，互玛拿阿甲伊的某看见。玛拿阿才知伊是上主的使者。玛拿阿甲伊的某讲：咱一定会死，
因为咱有看见上帝。伊个某甲伊讲，上主若要互咱死，一定袂接纳咱献的烧化祭甲素祭，袂互咱看见遮个代志，嘛袂伫即阵互咱听到遮个话。后来，妇人生一个囝，甲伊号名叫做参孙。囡仔大汉，上主赐福伊。伫索拉甲以实德中间的马哈年，但上主的神开始充满伊。